酒这种东西，每一瓶都独一无二，尤其是有年份的，能喝到，都是独一份的运气。随便找位子坐，我过一会儿过来。嗯。你去买点干玫瑰花瓣、莓果干什么的。啊？买什么？怎么回事你？都带人家姑娘来约会了，也不做点功课？我们不是约会，我们是室友。室友？对，同住一个公寓的室友。哦，你刚才说买什么来着？没听清楚。打冰淇淋上用的，干玫瑰花瓣、莓果干，就那条街就有。现在同居都讲得这么含蓄了？别胡说。第一次。什么？我说他第一次带女孩来，认识她2年多了。我们是碰巧路过这儿。哦，碰巧路过啊。他之前在你们店也打过工啊？我们台球房认识的，聊着聊着就成朋友了。他经常有空，然后就过来帮忙。哦，果然是朋友遍天下。这小伙子实在，长得又帅，谁不喜欢啊？是不是？多的自己留着。我不占你便宜啊，都给你撒上。会不会太多了？吃不完浪费了。行，听你的。谁让你是林一阳室友呢？球房里认识的，一个退役的棒球选手，但台球打得也不错。来了来了，好漂亮，谢谢。客气什么？反正这小子会付钱。我去看会儿球赛，你们需要什么直接来找我。哦，好。马上就毕业了，你不忙吗？最近还可以。那毕业以后，你是打算留在这儿，还是回国呀？还没有想好。你考虑过打职业比赛吗？我吗？对啊。没想过。我觉得你可以考虑试一试，真的。很多人从来不打世界比赛，只打区域赛。知道为什么吗？有一部分是因为对世界排名没兴趣，有一部分是因为不适合大型赛场，心理素质太差。我就是后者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甜酒喝过吗？好喝吗？就是酒，不过是印在甜品单上的，还不错。试试。当真。
上回你开的年份酒还有没有了？那酒还有一点儿。来一杯。人家也不一定喜欢呀。我还是给你挑个女孩子喜欢的吧啊！不行，就要那瓶。图什么？到底做不做生意啊？觉得没必要嘛啊！人家也不一定喜欢，也不能告诉人家多贵，是不是？丢面子。可不告诉人家这么贵，显不出你诚意啊！少说两句吧，听着头疼。行，不说。赶紧倒。倒完得了，剩下这点你也卖不出去。平常客人来没这么多啊。谢了。为什么非要选这瓶？奇了怪了。这酒是甜的吗？尝尝看，味道不错的年份甜酒，不多见。你喝过吗？上个月开酒的时候喝了一杯。酒这种东西，每一瓶都独一无二，尤其是有年份的，能喝到，都是独一份的运气。你手里的，是最后一杯。那我得好好尝尝。好冲啊，有点烧喉咙。是有一点甜甜的。挺好喝的。Hello， 斌哥。这瓶酒好啊，开一瓶少一瓶。自己吃不肯批的，给人家喝有年份的甜酒，你要再说对有这意思，我跟你姓。我发现好处了，吃完海鲜喝这个酒特别暖胃。